我是谁？我是风，是雾，是闪电。其实，我和你一样，普通而平凡，只不过我选择了一个勇敢者的事业。 吃苦，不不不，那只是成长的味道。摔倒没关系，站起来永远比倒下多一次。受伤更不怕，因为伤疤才是军人的勋章。三种散效。 才上云霄，我终于拿到了蓝天的通行证，成为了一名光荣的空降兵。背上伞包，登上战机，千米高空，一跃而下，从空中俯瞰身下的大地，一种守护这片河山的使命感油然而生。 英雄部队，英雄兵，我终于明白了，为何我的先辈会在上甘岭与强敌鏖战43昼夜誓死不退？为何老班长黄继光会用血手之躯堵住敌人的枪眼，舍身报国？因为我们的身后，就是我深爱的祖国和人民。我们现在身处和平年代。 但并不意味着风平浪静。当危险来临的时候，我渴望像先辈那样建功立业。党和人民，党建我们的祖国到了！党和人民，我们的天，我们的地，我们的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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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们
守护我们的祖国。